分组和我想的差不多。是吗？是吗？但是我没有想到瑜伽选了，但是我是觉得瑜伽会选旁证的。但是我们不知道瑜伽是哦，自己选的还是被选择的。如果我是瑜伽，我可能也不会选择诗文。哦，我也是。班级一个第一，一个第二在一起。哦，他俩一个班的。本科里瑜伽是第一，张诗文是第二。第一、第二之争。实际这个就很难去在一起合作，某种程度上。和声量。确实，第一、第二比较很容易有那种观点上的那种冲突呀，或者是意见上不合。感觉好像还是想跟他比一比的感觉，就是要 PK 一下。对，我想和你成为对手。课题发布了，情绪经济。子琪平时关注情绪经济相关内容吗？我情绪消费挺多的。哦。试举几例。因为我经常会去买一些那种解压的东西，我会买各种就是指尖陀螺，类似于指尖陀螺那种，就是经常会在手上把玩的一些东西。哦，可能就2个吸铁石，然后手上会有一个挪来挪去的一个小玩具吧。对，就那种在手间给转。然后我发现这些东西卖的越来越贵，越来越贵。就2个吸铁石可能就都卖了上千了的。啊？吸铁石挪的上千。对，它是那种就是你一划它咔啦一声，然后往下一划咔啦一声，那些都卖好贵，那么现在卖好贵的。花1000听个响。5块钱买2个吸铁石，然后1000买那个咔啦一声。对，就是要那个响声。反正就是你在把玩过程中会比较放松吧。理解不了了吧？怎么你也买啊？我买啊，你也买很多啊？我不买很多，因为我到时候给你推几个直播间，他们抽奖送。才得是你啊！可以只要情绪，不用经济。只要情绪，真的，他们现在送的还挺多的，就那种东西现在可火了，就是那种咔咔的，然后大家现在手里都会有很多人把玩啥的，而且情绪经济，我刚刚突然想，咱们看节目啊，包括看脱口秀呀啥的，是不是都属于情绪经济？那必须的呀，是吧？你看咱们这个观察室的构成，就是跟情绪经济高度相关啊。怎么讲？不是，你能想象那个观察室只有我俩吗？收视率会掉成什么样？观众一看说完了，这个下班了还要给我们上个夜大，太可怕了，对不对？所以你看，我们的整个构成其实就是个情绪经济的构成。我们4个是哪部不？我们4个。咔嗒一下，我天哪啊！超越平时是情绪消费大户吗？找朋友一起出去唱个歌啥的，就那个情绪宣泄出去。对。就是最释放你情绪的歌是哪一个？反正凤凰传奇这个歌单唱下来，就基本上就差不多了。基本上就人就对，基本上因为那有高有低的，有那个。哦，我才知道凤凰传奇是疗愈派的。疗愈派，绝对的情绪价值歌曲，也是情绪消费。对，疗愈歌手。我昨天特地去看了一个纯情绪消费，你知道有卖那个爱因斯坦大脑的吗？啊！你们不知道，就是卖他什么情绪？就是爱因斯坦大脑，5毛钱一个，买完自动发到你的账户，然后无需发货，你就花5毛钱，自动植入爱因斯坦大脑，就纯情绪啊！你当然知道他不可能给你无发，需发货，无需发货，就你买完了，就是通过某种神奇的脑电波，我脑袋里就有了它。就是他那个写着就爱因斯坦大脑无需发货，自动下载，就是你花5毛钱高兴一下。甚至你要不我卖2个给你，你也买了爱因斯坦大脑？我说你要不要买？我这卖。不买我。哎，你知道有多少评论吗？多少评论？8000个。8000个。有500个复购，我去后台查了一下。然后所有的评论都写好多，那说明有7500个确实接收到了爱因斯坦的大脑，真的，因为那7500个接收到大脑之后说上当了，还没想明白。那500个说变聪明了，希望更聪明一点。那500个说有效果。对，关键里面其中有一个可能坐在这儿。子琪，你说你刚才买过这个？我没有，我问智胜买不买？智胜买不买？我不买，因为我已经拥有了。
我这对，所以这纯情绪消费，对不对？太情绪消费了，就是大家欢乐一下嘛。哇，你说他消费都夸他了，这就是骗子。俊林平时有吗？我情绪消费好像还挺少的，我没有太多买那个购物这方面可能比较少啊，对，购物方面比较少。那种非购物类的呢？非购物，我也运动，我也看修蹄子的视频，修驴蹄，我也爱看修马蹄的视频啊。买皮肤啊？买衣服现在都买的少了。我说买皮肤。游戏皮肤哦，买皮肤确实是。哎，游戏皮肤我觉得真的纯情绪经济哈。对啊，对啊，因为它也不提升技能，啥也不提升，提升10点攻击力。对，有的还是有作用的。OK， 这是我们刚刚分享了一下就情绪经济这个主题跟我们日常生活的一些交集的部分。那回到这个新闻专题片，对他们分组了之后4v4，全林老师站在新闻专业的角度，难点在哪？其实新闻专题片有很多的有难点的结构啊，然后深度啊、观点，但我觉得最难的部分是找到一个好的新闻故事。哦，因为没有好的新闻故事，你后面的技巧都是无米之炊。但是真的去找那个好的新闻故事，我觉得是最难的一部分。好的新闻故事，你起码得符合几个标准吧。就你有没有眼前一亮？会心一笑，眼前一亮，你还要心头一暖，当头一棒。哎呦，对，就是你得符合这几个标准嘛。就是新闻故事，最不行你也得长声一叹吧。如果你一个标准都符合不着，对吧？那你这个新闻故事就是一个可听可不听的。那我觉得你后面结构再好，语言状态再好，录的再好，没有用。5个1，行，5个1，咱们一会儿就看看他们能符合几个。所以那接下来当吕佳进入到对面组了之后，就正式开始准备了，3个小时来准备，然后见真章。来，我们一起来看看接下来他们讨论的怎么样。来吧。对，首先先跟大家坦诚一下我的思路。你看，它其实对组长和组员的加分也是没有区别的。所以我感觉咱们这个组是没有组长的概念的。我就是把我们所有人的想法一起，我们群策群力，对，一起整合起来，然后我就是一个信息的服务者和中间商。好坦诚呀！哎，这个很重要，很重要。我讲了几个，大家也可以讨论一下。就是由拉布布引申出来，他的创始人王宁说过一句话，叫“快乐未来会是一个巨大的市场”。那么这件事情总结到最后就是2个字：悦己。所谓的情绪经济，我觉得反映在我脑海里第一要义就是年轻人更愿意愉悦自己。因为我的工作极其的饱和，所以我需要拿金钱来买情绪。这是一个点，然后还有一个点是 AI 的情绪服务，可能跟现在的 AI 会男女用，对，结合的比较热一点的话，就是提供这种全天候的陪伴，虚拟陪伴。AI 跟 AI 聊天，就是我不知道大家爱不爱买那个手串。海外电商其实对于这个特别的重视，就是它是真正形成一个文化现象的。水晶是不是？对，水晶手串疗愈水晶，同时就是刚才我们说的悦己，那这个情绪的消费，情绪代偿，我觉得这个在所有的手串当中也是可以需求的，体现了。这是我课上写的一个作业，然后就是写的改娃诗和捏捏。因为它还有一个点就是创造了消费，它带动了大量的就业，我感觉这个点是我们可以延伸进来的。这个也很好，对。行，那我先想，咱就坐下说吧，咱快点。我喜欢站着。好，没问题。我站着，气儿通。只是我自己想到的哈，因为现在有2部现象级的剧，《长安的荔枝》电视剧跟它的电影，这2部剧导致今年的荔枝销量暴涨。我刚刚查了一下，以广东省茂名市为例，截止7月15号，茂名的荔枝迎来了历史级别的大丰收。所以说，荔枝这个事儿卖得很火爆，它背后并不是真的今年大家突然就喜欢吃荔枝了，而是这2部剧背后产生了极大的情绪价值。1300年前的大唐，他们吃到的贡品，我此刻就拿在手中，这是一个非常大的情绪方面的吸引力。而且我觉得它有非常明显的可视化的数据作为支撑。那么这个魏魏，你是经济方面的专家，不，
就是可以帮大家搞搞数据是 OK， 但是肯定不是专家。其次就是这个现在非常的火，我觉得这个火爆程度不亚于刚刚结束的拉布布。然后最重要的一点，我想跟大家说的是，我刚刚联系了2位嘉宾。啊？怎么都联系嘉宾了？不会又是劳老师吧？谁呀？雷佳音。我已经联系好了，此时此刻如果同意的话，就可以拉群的那种。哇哦！一个是卖荔枝的公司的经理，一个是北大光华的农学专家。哇哦！如果这个选题能同意，那就可以拉群的那种，非常的快速。OK， 我的分享结束。哎，构成不错哎，这个嘉宾构成不错。学术加实务，但前提是以荔枝作为这个切入口啊。那我感觉他这个点，我感觉很全面，尤其是2个嘉宾真的非常的加分，而且你的加入，咱们整个经济的那个思路和框架，属性更强，肯定在学理上是成立的。对，林威是经济学的，这是一个很好的头脑风暴，各个方面的维度，实务经济、文化类。我正好接着你刚刚那个说，子檀，其实你刚刚那个总结来说，应该叫文化 IP 乘以热梗。我们可以以荔枝，因为正在热播嘛，去切入，所以我们有比较多的那个内容可以去做，然后可以不要一直提荔枝这件事，不然就会被攻击。我觉得拿荔枝做第1轮的引子，对，就是那就是文化 IP， 这个声音小心太大。文化 IP 乘以热梗，然后引发的消费热潮。因为长安的荔枝它算是一个文化上的 IP， 然后乘以现在我们大家都最近都在追的这个事情，那其实我联想到一个类似的，就是玫瑰的故事，不知道你们记不记得某咖啡品牌联名了玫瑰的故事，然后推出了玫瑰拿铁咖啡，当时在线下那个电视剧播了以后就卖得很火热。这2个事情其实都是借助了热门的影视作品的影响力和话题性，然后成功的去吸引了大量的消费者的关注度。我觉得咱们其实做一个就是细分，对，细分就是文化 IP 带动情绪，对。王玉就完全好像听不懂他们在说什么。王玉有自己的想法，应该是他有别的想法，对。没事，玉哥，你如果有想说的，咱们就直接说。然后我怕等会儿咱们聊起来了，你就把你的点忘掉了。我是在想，我们是不是要找一个具体的抓手？就是如果说，我大概能 get 到你说的那种感觉，你担心它只是因为情绪引起的一次个别的消费，然后它没有成体系，是这意思吗？我只是觉得有点散。你看刚才拉布布它全篇都会有一个抓手，但是现在的话，就我觉得我们不管这个东西是一个商业体，还是一种消费形式，还是一种互动形式，我们得找到一个就是文化 IP 啊。就是文化它是一个非常。我觉得它是一个非常主观性的东西，可能你问10个人，有9个人我没看过，怎么办？对。它荔枝这个到情绪经济可能没那么鲜明哈，对，不那么典型。对，绕了一步。不，我觉得是这样子的，就是因为我们本身就是一个开放式的一个选题，然后老师让我们自己去切入角度，那么我们本身就是要切入我们觉得有趣能够去做的这个赛道进去，然后通过这个采访也好，或者什么样的方式也好，拿到我们最后觉得能够呈现出来的一个结果。我们没有必要一直自证逻辑。我同意你说的。你的意思是我们要从这棵树上摘只属于我们的苹果，其他的苹果我们就不管了。我们不需要向大家证明，不需要。你看没看过这个电影？我只需要用数据告诉你，今年荔枝暴涨50%。对，我们采访了50个人，可能有30个人没看过，没关系，这30个人不重要。我们就采访那20个人，放出来的就是20个人的。而且数据在这儿，今年荔枝就是暴涨了50%。现在有点3对1的意思啊。但我唯一担心的就是它其实是从文化一个单个的视角出发的，就是片方它不是为了让大家去消费荔枝而拍的这个电影，但是我是觉得它没有形成一个经济体，就是它不像，比如说刚才哄睡或者 AI， 就是它其实是一个经济模式，但荔枝它没有引出一个经济模式来。王玉还是会有自己的坚持，卖荔枝。
而且不是一个情绪经济的模式。对。它是这样的，它不是经济模式，就是因为你单说，我懂你的点，你觉得单说卖一个荔枝一个水果里面的一个品类很难去说服对方，但其实这个意思是我们由荔枝引发的是一个消费热潮这件事情。对，只是我们的细分切入点是因为文化 IP 更细切进去，就是勾连一下，就是说有可能我买荔枝只是因为我听到了今天说长安的荔枝上映了，那消费的原因是有很多种的，它可能是因为剧里的情节，它也可能不是因为剧里的情节，它可能就是一个大家提的太多了，所以我买了。就是我们在论证这个经济数据和这个文化现象和消费现象之间有关系的勾连期间，你不知道它的消费动机是什么。消费动机。比如说拉布布，它消费动机就是我就买一个无用的，我来展示，我来跟风。我们可以发现很明确的消费动机，但是长安的荔枝和荔枝被售卖，它的消费动机，确实这个事儿。在这个里面，他要证明说，因为长安的荔枝这个文化 IP 的确跟今年荔枝增长了50%的销量之间有直接的关联。关联，对。所以它难的是这个，而不是这个选题本身。是的。说文化 IP 和消费之间。哦，我大概懂你的意思。你现在其实那如果互相懂。互相懂，互相怼，差不多。对，就是所以我们要把 IP 跟情绪给割开。我觉得这样子它成立下来，它更像是一种 IP 经济。我反而觉得你说的哄睡师是非常具体的一个情绪。我是觉得我们要找到一个具体的情绪的锚点，其实它具体是什么？这个情绪是我高压，还是说我需要陪伴？就这些是情绪。对。我懂你说的什么意思，确实有漏洞。我觉得荔枝就是它不是情绪经济，就它不是由于人们当下的情绪所引发的消费，它是由于社会热点或者说某一个事件所引发的消费。对。那现在这个问题就已经变成了，我们是要更扣新闻，还是要更扣情绪价值？我觉得要更扣本身情绪经济本身，就是这个东西是不变的。就是我的想法是我们不要为了过于追新而就是放弃它本身的主题的利益。哦，陷入僵局了。时间不多了哟，还有3分钟。3分钟未免。所以先给选题啊。OK， 那这一趴咱们先封存一下，然后如果到时候我们还没有其他点子的话，就做长安的荔枝。现在咱们换个思路，我们就从情绪，有哪些行业就是由情绪催生的？直播呀，主播，主播有各种各样的情绪价值，有的是提供这种以互动情绪价值，还有的是才艺展示。我觉得情绪价值就是那种不在衣食住行内的之外的，对之外的实体消费之外的东西，比较直观一点。